我是在地新闻，后来这个中央进前有来预测，讲5月下旬，这个确诊的病例数会达到高峰。感染科的医师黄国斌讲，到时阵这个疫情的滚高量若到位，逐工是会有20万例确诊病例，大家都要有心理准备。随着确诊的人数愈来愈多，指挥中心嘛来宣布，居家隔离的对象大放令。打来，只有甲确诊者带做伙亲友，才算是密切的接触者，才爱做居家隔离3天加4天。其他像这个同班的同学，也者是共公司的同事，拢家己应变，唔免隔离了。他前几天出现咳嗽症状，可是中午的时候我们没办法，都会拿下口罩吃饭。就是顿时那个新规定出来的时候，就有点不知道，那我现在到底要怎么办？隔壁同事确诊，到底敢要甲家己关伫咧厝内，真正是头壳摸咧烧。即摆抗疫申请出来，爱来上班哦。居家隔离的对象，港村有带斗阵的亲戚朋友，上班接触者嘛分做3类高风险族群，含无挂嘴暗斗阵超过15分钟，出现相关镜头，含住第3剂预防射无满14天的人，无以上的其中一点，都算是低风险的族群。无镜头，第2档来上班，居家隔离的对象嘛拢放令，学校嘛拢共款照安尼做。掐指一算，这样子，等，回来不回来，回来不回来，每天都有变化球啦。学校有人带着病毒，同班同学免居家隔离3加4，伫咧线顶上课3天，快筛阴性就当来上课。尤其是5月初8进前的确诊个案，嘛拢会当用这个新制度。中央进前预估5月底确诊数会是上侪人的时阵，专家就提醒，可能要做好逐工新增加20万人带着病毒的心理准备。每天这么大的量能的这种通报确诊跟筛检就会瘫痪到所谓的大医院。本土疫情慢慢走向共存，专家嘛讲，确诊者居家照护，后一波可能个放任变成5天，边境冇机会会解封。台湾还是有将近40%的人还是所谓的可感宿主，阳性率比较高的话，就表示说我们刚刚讲的黑数就比较多，1.2%，10倍的话就12%，加上我们疫苗接种3剂的60% 的话，就变成72%所以这样的话就相对的。我们解封的这种时间就可以缩短。病毒当时个变化，无人知影，想要恢复正常的生活，恐惊无这么简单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